当我长大时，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太空人，上太空去旅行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女警员，去捉强盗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飞行员，飞上天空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医生，帮助穷病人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厨师，就像我爸爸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插花艺人，就像我妈妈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兵士。驾驶坦克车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教师，在学校里工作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歌星，在电视上演唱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消防员，灭火救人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水手，环游世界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工匠，就像我爷爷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护士，就像我阿姨。当我长大时，我要做科学家，天天做实验。但是我们还是不要长大，我们要享受小时候的乐趣。我们有各种各样的玩意，哈，快乐极了。谢谢。